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广式腊肠，这个很喜欢吃的这个煎带鱼，特别香。还有烤肠，还有馅饼，对，还有烤肠，爆浆红糖糍粑，这个红糖糍粑，看，还有我们的大虾，看那么大的虾，对，看我们的大虾，来，你看，还有这个，这还有我们的牛顺排，看多大的牛顺排，哇，还这么多，好吃的，等着大家，快来我们直播间10点不见不散。